来到这里哈，来为我们梁珠宝次师母做一点见证，非常的荣耀。刚才来的路上哈，因为导航这样跳来跳去，我找不太到路了哈。因为离开高雄大概十几年了，但是因着二十年前左右有跟杨弟兄、杨师母配搭哦，那个很温馨、很感人的那个画面都重温的哈，都回来的哈。我是刘家雄弟兄，那以前在高雄工作哈，在瑞隆区就是杨弟兄家一起聚会配搭，所以对杨家哈。蛮有印象的哈，蛮有那个回忆的。啊，今天又看到杨威商号，这个重现在这里哈。记得杨威弟兄安息聚会的时候，你们也是穿着这件衣服哈。这件衣服是全国所创的哈，这个有注册商标的。没有人可以取代的。这个杨威弟兄这一家哈，生养众多了啊，现在遍满地面，可能是台湾各地都有那个分布了哈，分布在台湾各地。因为这个家哈是一个爱主的家，是一个蒙恩的家，所以主的祝福非常大哈。我常常听那个杨威弟兄讲，他说当时啊，他们生不出儿子哦，啊，有一天主就感动，叫他们夫妇跪下来，祷告，他们就经历了那个圣经里面的那一段哦，圣经好几位那个你们的前辈哈。就是没有生儿子，生不出儿子来，就跪下来祷告。有一个是哈娜，一个是约翰的母亲，是这样哈。撒加利亚，他父亲叫撒加利亚，他们没有儿子，就像我们创造的时候天地的主，呼求，主就赐给他们这样的一个儿子，他就终身。奉献给神，这个带来很大的祝福。那今天在场的就是这些后代子孙，遍满很多地方，成为主的见证。那我以前到那个杨弟兄家哈，他们很爱主哦，他们把家打开，成为去聚会的地方。约翰呐、约心呐，他们就会来这边聚会。那杨师母给我印象最深刻有两点，第一点就是他不良于行，他脚不太好，走路一摆一摆的，但是他常奔跑天路了，脚不好，但是常来聚会，这是最好的榜样。另外一件事情，他嗓门很大，但是很温柔，很奇妙。杨师母啊，他们那个。从大陆来哦，大陆来到台湾第一代的，那但是经过他们夫妇同心合意，这样把一个家哈、就是建造起来，然后把儿女哈、服侍长大，儿孙满堂，真的是非常奇妙啊！我们现在台湾少子化。很多人生不出孩子或者没生孩子，没想到他们这一对夫妇哦，从大陆来，哇，生了这么多子孙了、阿们，这就看见主的祝福。阿们，因为他们很爱主啊，杨弟兄哦，一生里面哦都贡献他的这个专长啊，跟高雄教会啊会所要改建哦，他是很重要的一个。那个巧匠啊，对，配搭建造，他还常常跟我去那个灵光山庄服侍，
阿们。那袁师母就是一个很好的管家，在家里哈，把他服侍得很好，把他的儿女、儿孙都服侍得很好。阿们。今天才有这个场面啊，是能够看到，这个主的祝福，主的喜乐，主的荣耀，阿们，在这边出现啊。阿们。你们的上一代啊，就杨弟兄、杨师母，他们已经安息主怀了啊。阿门。也看见主这么多祝福，刚才他的外孙女还是孙女啊，也出来做见证。可能约翰也有出来做见证了哈。就是，这要说出哈，你们所信的这位神哈，是祝福的神。阿门。我们祷告常常说，主啊，你是祝福的源头。阿门。你是万福的泉源。阿门。这就是我们哈要走我们上一辈哈，就是杨弟兄、杨师母的脚踪。阿门。我们在座的儿孙哈，要如果要蒙福的话，就要走正确的路。阿门。我最近都在读旧约，常常读到这些见证啊，这些事实啊，而我们啊，很容易我们在地上啊，因为很多诱惑、很多试探，很容易走偏了路。啊，耶利米书那边有讲到哈，我们不要去找，我们不能离开那个这位我的泉源、活水的泉源去找。破裂不能储水池子啊！我们基督徒哦，很重要就是要来依靠神，要认识神，依靠神，然后走这一条路，走这条路就是蒙福的道路。虽然我们在人，在世上有很多苦难嘛哈，但是在主里有平安。我们在世上有很多路可以走。但是有一条路是我们要选择的路，就是要来这个寻找这位依靠这位永活的泉源。阿门。如果我们依靠他的话，我们的祝福就会到千万代。阿门。一条歌啊，这耶和华祝福我，他真的是我们的祝福，真的是我们。所需要依靠的哈，今天有这个机会啊，来这边，跟大家聚集，也是我们杨师母一程哈，我们彼此勉励哈，每一个人活在地上有一条路，有一条正路，有一条最需要走的路，就是主的这条路，我们走主这条路，祝福满满，祝福不断，祝福无限，愿主。祝福在座的每一位，阿门。阿门。